直播综艺上，女主为了吸引男主的注意，故意磨磨蹭蹭迟到了5个小时最后一个出场，却没想到身为恶毒女配的我却能听到男主的心声，好无聊啊！人为什么还不来？这些人实在是太虚伪了，好想上厕所呀！早上咖啡喝的有点多，主要是他也没想到等个人居然要等这么久，这娱乐圈的人都没有一点时间观念吗？我心里都快要笑死了。霸道总裁也是要上厕所的呀，突然感觉很接地气的呢。顾之周的后槽牙已经咬紧了，这个迟到这么久的林妙妙他记住了。我欣赏了一下他这憋尿的样子，脑子灵光一闪，突然想到一个好玩的事。嘘，一个悠长的口哨声突然响了起来，在场的所有人都看向了我，特别是顾之周。我露出了一个笑容说道，大家在这里等着也无聊了吧，我给大家展现一个才艺，我可会吹口哨了。嘉宾梁琪是一个老好人，所以立即就开始捧场了。好啊好啊，我很少见女孩子会吹口哨呢。随着这悠长的口哨声，顾之周的脸色是越来越冷了，这可把梁琪他们3个给吓得不轻。顾总这脸色怎么这么黑？他是不喜欢吹口哨吗？他们拼命的给我使眼色让我停下，可是我就当作没看见。现在玩的正开心呢，观众们也听得挺开心的，还别说我的这个才艺展示还真的不错，感觉这个声音可以让小孩子嘘嘘，我应该没少哄小孩子吧。口哨吹的是真的牛逼啊，就是有点让我尿意汹涌。顾总的脸色为什么这么差？我怎么感觉他浑身冒着黑气呢？林妙妙为什么还不来？顾总应该是等生气了。林妙妙估计是第一个让他这么等着的人了。林妙妙现在已经到机场了，他这一路上一直故意磨蹭的目的也确实是达到了。大家好啊，不好意思，路上有点堵车，耽误了一点时间，没有让大家久等吧。甜美又充满元气的声音从门口传了过来，林妙妙拖着米白色的行李箱，脸上的笑容格外的甜美。没事没事，我们没有等多久，另一位嘉宾沈秋非常绅士的帮他把行李箱给拉了过来，我可就没这么好脾气了。看着一脸清纯的林妙妙，微笑着说道，确实等了挺久的呢，我和顾总2个人等了差不多1个小时，今天是休息日，堵车应该也堵不成这样吧。我这毫不客气的话，让在场的气氛顿时就尴尬了，这火药味一下子就涌上来了。哇呜，我真的是一点面子都不给啊，精彩实在是精彩，有必要这样说吗？谁没有意外发生的时候？堵车这也不是妙妙能够解决的事情啊，就是我这分明就是故意挑事，我可不管网上的这些评论，直接把顾之周给拉了出来。对付女主角肯定得让咱们的男主角来呀，毕竟天生一对嘛。顾总是什么样的身份？这1个小时够人家赚多少钱了？人家都有时间提前过来，你没有时间提前过来吗？你看给人家顾总气的都浑身冒黑气了。顾之周转头眼中带着震惊的看着我，这女人就把所有事情推到他身上了。我朝他露出了一个灿烂的笑容。顾之周的表情现在确实不怎么好看，林妙妙这甜美的笑容也快要维持不住了。不过他的关注点不一样，他就只听到了一个意思，所以说我和顾之周2个人单独相处了很久是吧？他这一次之所以磨蹭到这么晚的原因，就是为了顾之周。他以为这种有身份的人一般都是喜欢压轴出场，只是没想到顾之周会来的这么早。观众们也被我这个骚操作给惊呆了，见过把别人当枪使的，但是没见过手段用的这么明显的。噗，他是来搞笑的吗？顾之周转头看向他的那个震惊的表情，真的是笑死我了，哈哈哈！真实的瞳孔地震。顾之周，女人当着我的面把我当枪使，你挺厉害的呀。看看其他3个吃瓜群众的表情，那真的是一个比一个精彩。旁边夏叔那个眼珠子转的真是笑死人了。女嘉宾夏叔现在是真的觉得自己当初凑热闹随便选的这个节目来的对了，只是有点可惜没有带瓜子，这个时候就应该嗑个瓜子呀。林妙妙深吸了一口气，维持住了自己甜美的笑容，满眼歉意的和顾之周道歉，顾总真是对不起啊，我也没想到路上居然会堵车，让您等了这么久，真的是不好意思。顾之周虽然心里烦躁，但也不可能在这大庭广众之下不给他脸，所以只能冷漠的说道，知道堵车那就早点出发，下一次我不希望等这么久了。实际上他心里是这么吐槽的，女人间的手段我看不出来吗？还堵车，我来的时候都是畅通无阻，快点走吧，憋死我了。我偷偷摸摸的看了一下顾之周这双腿，屁股夹得格外的紧，看来应该是憋急了。人到齐了，工作人员也终于出现了。各位嘉宾，这次我们要去的是大草原，也会去体验草原的风土人情。这一次的旅途一共7天，具体任务都会在现场发布，希望大家玩得开心。顾之周表面的实际上开心的毛线呀，快走吧，飞机上没有信号，所以直播就只拍到他们上飞机。在这6个人中，顾之周的背影特别的吸引人，他那销魂的那8字走得格外的引人注目。林妙妙本来想在旁边跟他搭话的，结果他迈着那8字走得飞快。观众们，顾总走路居然是这样的吗？他来的时候是这样的吗？顾总是我见过的第一个走那8字的大佬，突然觉得他接地气了呢。我怎么感觉顾总的背影比旁边的林妙妙还要妖娆呢？这是因为那8字的原因吗？此刻在家里观看综艺的顾老爷子那叫一个目瞪口呆啊！不是，这真的是他孙子吗？顾之周已经快要疯了，他从来都没有这么狼狈过，更何况这是一个直播综艺，刚刚他走路的样子不用想就知道会有多别扭。完了，维持了这么久的形象，这一下子全部崩塌了。网络应该是没有记忆的吧？等这一天过去了，应该就好了。听着顾之周的心声，我脸上的笑容都快要控制不住了。网络虽然是没有记忆的，但是考古的人多啊，只要你火了，再狼狈的事情都会被人家给考古出来。网络虽然没有记忆，但是有痕迹啊。上了飞机后，顾之周第一件事就是去上厕所，没办法，他真的快要憋不住了。节目组不缺钱，所以给我们安排的都是头等舱，我和夏叔坐在一起。另一边，林妙妙已经和沈秋开始聊起来了。沈老师，我看过你的戏，我早就想和你合作了，只是一直都没有机会指示吧。沈秋看上去颜色有点不太好看，而且还有点尴尬。林妙妙就像是看不见别人的脸色一样，还在不停的说。终于，沈秋忍不住了，看着笑容甜美、态度和善的林妙妙，沈秋深吸了一口气，面容僵硬的说道：“那个林老师，我是个歌手，不是个演员，我演过的只有 MV， 没有演过戏，应该不会是认错人了吧？”此话一出，整个现场都安静下来了，摄影师都在咬着嘴唇憋笑。噗哈哈哈！我直接大笑了出来，想要跟人家拉近人际关系，也不打听一下人家是干嘛的，这也太尴尬了，我都为林妙妙尴尬。夏叔和梁琪2个人对视了一眼，眼中满是无语。网上的传言不是说林妙妙待人很尊重吗？这尊重吗？一起来参加节目，连人家是演员还是歌手都不了解，这也太不上心了吧？果然传言是传言，跟本人差距还是大得很，他们反而还更喜欢我。网上说我脾气大、性格骄纵，不尊重前辈、目中无人，但是他们到现在为止没有发现我有什么不对。林妙妙现在的脸色异常的难看，她刚刚就是下意识的这么说，毕竟平时和她打交道的都是演员，她这种话术已经用过很多次了。平时说这样的话的时候，她再配上那带着崇敬的表情，一般都会得到别人的好感。可这次居然狠狠的翻车了，听着我那肆意的笑声，林妙妙真的是咬牙切齿。也幸好在飞机上面直播是关着的，不然这要是拍出去，她都不敢想象
相会有多少人嘲笑他。不好意思，沈老师，我刚刚一下脑子短路了。我也记得我是看过你的 MV， 你在里面的演技堪比专业演员，所以我也以为你是唱歌和演戏都来呢。林妙妙费尽脑筋给自己找了这么一个理由，实际上她连沈秋的 MV 看都没看过。顾之舟上完厕所出来的时候，也发现现场的气氛有点不太对劲，一边格外的尴尬，一边格外的欢快。再一看我的脸，我眼泪都笑出来了。顾之舟左右看了看，在心里面疑惑道：我上厕所的时候错过了什么吗？怎么笑成这样了？我暗暗点头，你还真的错过了一场大好戏，这个好戏可精彩了呢。沈秋被林妙妙夸演技好的时候，脸色更加奇怪了。出道这么多年，她还是第一次被人夸演技好。她拍的 MV 大家都说歌好听，可演技是坨屎，这也是她为什么没有去演戏的原因。她的长相也不差，这种很正派的帅哥长相，刚开始出名的时候也有导演和制片人找他，可是看过他演戏之后，那些人就全部都放弃了。面无表情是小事，但你不能五官乱飞呀；讲不清楚台词是小事，但你不能讲 rap 呀。说真的，他现在是真的怀疑林妙妙在讽刺他，他好像从来都没有得罪过他吧？那个林老师，我应该从来都没有得罪过你吧？如果之前有得罪过你的话，那我在这里向你道歉。沈秋表情很真诚的朝林妙妙鞠了一个躬，林妙妙笑容直接僵硬了。咋啦？夸你都不行吗？夏叔和我两个人已经拿起吃的开始吃起来了。这一出好戏，要是不往嘴里吃点东西，那都没味道。顾之舟经过梁琦的解释，也明白了事情的来龙去脉。对此，顾之舟真的是感觉挺无语的。顾之舟，那个林妙妙没毛病吧？从头到尾讲的话都往别人痛处上面戳。我记得这人在网上评价还不错呀。我在心里无声的回答道：这毛病还不明显吗？网上的评价是网上的评价，哪个正常人会拿网上的评价当真啊？一直到下飞机直播才正常开启。各位观众们好呀，我们现在已经到达蒙城了，这里的空气真的好好啊。林妙妙元气满满的和观众们打招呼，还深吸了一口气。此刻一辆汽车驶过，那尾气都是黑的。顾之舟奇怪的看了林妙妙一眼，然后默默的离她远了点。这女的有毛病吧？汽车尾气的味道这么好吗？不理解，我差点没忍住笑出来。这真的是钟爱林妙妙的男主吗？这男主心里全在吐槽他呢。我也开始补刀了。是的呢，刚刚你那一嘴尾气吸的确实是挺过瘾的吧？人家顾总都知道躲一下，你还深呼吸了一口。有奇怪的癖好我们也能够理解，你这么说出来也挺诚实的。到时候你要是有其他奇怪的行为，观众们应该也不会奇怪了。林妙妙、夏叔、噗，为什么会这么好笑？这才刚开始，剧情就这么精彩了，他都不敢想象这7天会有多么好玩。哈哈哈哈！大家快看看林妙妙的脸色，她是学过变脸吗？我刚刚注意到了顾之舟后退一步那嫌弃的表情，还有眼中他不敢置信的情绪，估计他从来没有见过一个女明星会狠狠地吸一口汽车尾气吧。我看你们就是嫉妒，我们妙妙这是热爱生活，我这分明就是在故意挑事情。我这人在资源上比不过我们妙妙说话就开始阴阳怪气了，滚出节目。林妙妙的粉丝都比较年轻化，所以很容易情绪化，发出来的东西也有很多不能看的，这可把原本的观众给恶心到了。观众们自发把他们的弹幕和评论给刷了过去，我这话又给了林妙妙发挥的理由。她一脸受伤的看着我说道：简宁，我知道你不喜欢我，但你不觉得在节目里你这样对我很不尊重吗？我从来开始就没有得罪过你吧？梁老师他们也可以作证，观众们也都看着呢。在旁边神游突然被 Q 到的梁琦一脸懵逼，不是，怎么突然把事情牵扯到他身上了？他只是一个无辜的路人呀，难道就因为他是个老好人吗？沈秋默默地挪动了一下脚步，对不起了梁老师，这种修罗场我这个小歌手还是不要参与比较好，您是影帝，您多扛一下吧。被林妙妙这么注视着，梁琦尴尬的笑了笑，有点结巴的说道：那个和气生财，哦不，以和为贵，喜欢吸尾气也不是什么大事，我老婆怀孕的时候还特别喜欢去闻汽油呢。小简你也是，讲话就不能好好说吗？帮小林和观众解释也不是要用这个语气呀。林妙妙听到这话差点炸了，谁喜欢吸尾气了？你会不会说话？我忍住上扬的嘴角，听话的低下了头。梁老师说的是，我这个人吧嘴笨，要是得罪了林老师，那请林老师不要见怪，每个人都有特殊的癖好，我也并不歧视。由于梁琦的和稀泥，这个事情非常顺利的被解决了，观众们也觉得是我不太会说话，有些人也觉得是林妙妙太敏感了，林妙妙也太敏感了吧？我也觉得我后面是在帮他解释他为什么要吸尾气，有奇怪的癖好很正常。嘿嘿嘿，我有点喜欢闻臭袜子味，仅限于自己的臭袜子啊。我也喜欢闻汽车的尾气，每一次到马路边有汽车驶过去，我都会狠狠地吸上一口，那种感觉真的是太舒爽了。哈哈哈，原来我和女明星有同样的爱好呀，四舍五入，那我就是女明星了。林妙妙的粉丝都快要气死了，谁说他们的姐姐喜欢闻汽车尾气了？他们姐姐清纯可人，怎么可能会有这样的爱好？可是不管他们怎么反驳，观众们都下意识的以为他们这是在遮掩。哎呀，又不是什么大事，你们这么着急干什么？林妙妙都表现出来了，你们还不认？死鸭子也没有这么嘴硬呀！你还不允许你们喜欢的明星有点小爱好吗？这管的也太宽了吧！什么都完美，那就不叫做人了。有点小爱好很正常。林妙妙瞄了一眼弹幕，气得差点爆粗口。谁要这样的爱好了？她的人设清纯圣洁，怎么可能会有这样的爱好？上车之后，林妙妙率先抢到了顾之舟身边的位置，我和夏叔两个人坐在后面头碰着头，已经开始准备看戏了。夏叔，林妙妙刚刚坐座位的那个速度真的是让人望尘莫及呀！谁说不是呢？搞得谁要和他抢似的。旁边的两位男士，你们俩这说小话的声音能不能再大一点？这是生怕录不进去是吧？梁琦轻轻的咳了咳，有意提醒，结果我们两个人咔嚓咔嚓啃着坚果，丝毫都没有听进去。前面的林妙妙也已经开始施展起自己魅力了，看着顾之舟异常俊美的侧脸，她温柔开口：顾总，我看你现在好像脸色有点不太好，是不是晕车呀？我这里有晕车药。林妙妙从自己的小包里面拿出了晕车药，数了2粒，放到了自己的手掌心，小小的药丸衬托着白嫩的手掌心，再加上她甜美的笑容，感觉就像是在拍偶像剧一样，我都不由得称赞起来了。不得不说，林妙妙这手段和魅力是真的可以呀，佩服。顾之舟确实是有点不舒服，但是看着林妙妙手上的晕车药，他怎么都下不了手。犹豫了一下之后，他迟疑着说道：刚刚这一路过来你还没有洗手吧？顾之舟这一路过来他都没有洗手，手心都不知道有多少细菌，说不定还有手汗，其实他可以把药直接给我的。我忍不住又笑出了声，噗哈哈哈哈，这是什么品种的钢铁直男？厉害了！这满车的人现在全部都是沉默的，主要是大家从来都没有见过这样的场面，不说他们替林妙妙觉得尴尬，就连隔着屏幕的观众们都觉得尴尬死了。妈呀，我的脚趾都要抠出一座魔法城堡了，太尴尬了！看看全车人的表情，梁琦和沈秋两个人抬头望天，简宁和夏叔两个人吃着零食在看戏，啧啧啧，真的是太精彩了。话说林妙妙真的没有洗手吗？这一路
过来，从下了飞机就开启了直播，又拉行李箱又搬行李，他确实没洗手。顾之舟的顾虑也是对的。噗哈哈哈哈！本来一个这么唯美的偶像剧场景，结果搞得这么尴尬。顾总难怪这么多年没有什么绯闻，观众们看得也挺起劲的。除了林妙妙的粉丝，我瞄了一眼弹幕，然后一脸认真的和夏叔说道：“你看看这弹幕，我从来没有看过这么干净的弹幕，没有林妙妙的粉丝，这个弹幕和谐多了。”林妙妙现在气的也是咬牙切齿，这男人怎么油盐不进呢？他虽然不是什么绝色大美人，但是也是清纯小佳人了吧？一般的男人都不会一点面子都不给他，这顾之舟还是不是男人啊？我啃着薯片，看着林妙妙的变脸，那眼睛简直就在发光，精彩，真的是太精彩了。本来以为这个旅途会很难受，但是现在看来，这可不是一般的好玩啊！顾之舟也和我想象的不一样，是个正常的霸道总裁，才不像之前以为的那样脑残呢。顾之舟感受着这尴尬的气氛，貌似也发现了自己刚刚那样说有点不太对。看着脸色难看的林妙妙，他思考了一会儿，说道：“我不是嫌弃你，你千万不要多想，只是我对入口的东西比较谨慎，希望你能够理解。”实际他心里的想法，我刚刚说的好像没有什么不对吧？哎，这林妙妙的心里太脆弱了，我笑了，眼泪都快要出来了。都这个时候了，这男人居然还说别人的心理脆弱，这玩意儿真的是男主吗？这瓜吃的实在是太开心了，我简直恨不得为顾之舟竖起一个大拇指。那个林老师啊，顾总说的也对，入口的东西必须得要谨慎一点，你千万不要多想啊。梁琦这个老好人又来缓和气氛了，林妙妙手都快把自己的大腿给掐死了，但就算是这样，他还是挤出了一个笑容。怎么会呢？刚刚是我没有想这么多，我就想着顾总的脸色不太好看，所以就把药给拿出来了。话虽是这么说的，但是他的脸色是真不好看，观众们都看出来他口不对心了，心里不好受就不好受吧，硬要这么对应干什么？其实人家说的也没有错，你可以直接把药给人家，干嘛非得把药丸给挤出来？生活又不是偶像剧，哪有这么多唯美剧情？喂，难道你们不觉得你们太过分了吗？妙妙人美心善关心同伴怎么了？虽然有那么一点小瑕疵，但是他的心是好的呀。就是我们妙妙人美心善，简宁可一点都不关心同伴，从头到尾他都在后面吃吃喝喝，哪像一个女明星呀？发现自己莫名被拉过来吸引火力的我，你们有毛病吧？我立马说道：某些观众注意啊，不要总是在和我不相关的场合说到我，大家也知道我脾气不怎么好，粉丝行为偶像买单，希望大家自重。我可不是那种任人欺凌的性子，谁欺负了我必须得给欺负回去。看见我打破尴尬，林妙妙立马开始上头，真善美发言又来了。简宁，观众们怎么评价是观众们的事情，我们只要把自己的事情做好就行了，你何必跟观众计较呢？他也知道发那些弹幕的是自己的粉丝，这些估计也有水军在后面的引导，毕竟现在最主要的是转移注意力，只要把大家的注意力全部都转移到我身上，那刚刚那尴尬的事情就会过去了。简宁，我知道你一直都不喜欢我，但是这又不关粉丝们什么事，顶着这张小白花的脸蛋，林妙妙可真是把小白花给演绎到了极致。顾之舟坐在旁边冷冷的看着，实际类型已经开始吐槽了，这女人该不会是从古代穿越过来的吧？她到底是看了多少宫斗剧？可不是吗？这人是真的把娱乐圈给玩成了宫斗，问题还玩得挺好的，主要也是豁得出去。一想起林妙妙那些乱七八糟的事，我就觉得恶心。我说我的话你这什么急呀？对号入座了是吧？你看看那些发乱七八糟弹幕的人的名字，基本上都是你的粉丝。我是挖了你家的祖坟吗？一出事情就把事情牵扯到我身上，你该不会是暗恋我吧？我这话一说，现场所有人都倒吸了一口凉气。还别说，林妙妙自从出道以来，真的是死死的盯上了我，抢资源赚活动，特别是这几年的时间，两个人几乎完全是被捆绑在一起了，而且大家都能够看出是林妙妙自己贴上去的，外人看不懂，但他们这行内人还看不懂吗？每当有什么传闻、什么剧、什么代言，只要是和我有关，过不了多久，这些剧和代言什么的就会变成林妙妙的。沈秋左右看了看，小声的和梁琦说道：“我们是不是发现了什么真相啊？”梁琦，不管是不是真相，稍微听一听就行了。这娱乐圈各种乱七八糟的事情多得很，谁知道是不是因爱生恨？观众们现在也已经被震惊了，原来是这样嘛？他们悟了，你胡说八道，我怎么可能会喜欢你？林妙妙是真的要快被气死了。我不知道这样随意乱说话会让观众误解吗？要是真的让观众相信了他喜欢我，那他之前的行为全部都可以归咎于因爱生恨了。以后要是他再抢我的资源，那别人都会说一句：你看看这林妙妙，她该不会还喜欢简宁吧？一想到以后网友们会这么想，林妙妙想杀人的心都有了。我看着他这个样子，随意的点了点头。好吧好吧，你不喜欢我，正好我也不喜欢你。在旁边的顾之舟，这女人好厉害啊，一下子就把局势给扭转过来了，是个人才。听到顾之舟在心里对我的评价，我得意的挑了挑眉。可不吗？我从小到大都是学霸，在娱乐圈没2年就爆红了。现在虽然总是被林妙妙挑衅抢资源，但是我实际上资源也没有差到哪去。每一次我都会暗戳戳的报复回来，绝对不会让自己吃亏的。观众现在就有点懵了，怎么这么一解释，感觉更加奇怪了呢？别解释，解释就是掩饰。我就说为什么林妙妙总是和简宁过意不去呢？原来是这个原因啊！林妙妙从出道以来就一直抢简宁的资源，但实际上两人又没有听说过有什么大的矛盾。现在这一下子就可以解释了。清纯小白花和美艳红玫瑰，这好像还挺搭的呀。CP 给我磕起来，磕什么磕？这是什么邪教 CP？ 简宁这分明就是想捆绑我们妙妙，胡咖想要上位而已。大家千万不要被他给蛊惑了。观众们有没有被蛊惑不知道，反正这现场气氛挺奇怪的。林妙妙这一下子也算是消停下来了，就算这时候他再想和顾之舟拉近关系，也有点不太合时宜了。导演组给大家安排的地方确实是住在草原上，住的还是帐篷，所以这一路的路途是真的远。可这是直播，光是在车上看他们沉默着也不行啊，所以工作人员就开始搞事情了。各位，要不我们来一个真心话大冒险吧？还有1个多小时的车程呢，这么坐在这里也挺无聊的，不是吗？好啊好啊，我正觉得无聊呢。沈秋是最捧场的一个，其他人也随意，所以这个事情就这么定下来了，没有什么其他的工具，所以就用矿泉水瓶代替那个指针了。转到谁就得说真心话或者大冒险。转到顾之舟，不管是真心话还是大冒险都可以。转到林妙妙，我想知道她的性取向到底是男是女。转到简宁，我想让她亲林妙妙一口。一直都有人关注直播间的弹幕，看到这个要求的时候，工作人员都差点没有憋住，真不愧是网友呀，胆子就是大，什么都磕，只会害了你。各位老师，等会不管转到了谁，真心话还是大冒险都由网友来评定，说什么真心话和做什么大冒险也由网友们来评定，希望大家有个好运气哦。工作人员脸上真的是笑开了花，他们巴不得把事情搞大一点，事情搞得越大，热度就越高，热度越高就越赚钱，好循环呀。此刻的顾之舟脸色有点苍白，表情也极其的冷淡，活脱脱的一个高能总裁。但实际上的他，什么真心话，在场
有会说真心话的人吗？至于大冒险，这能有什么冒险的事？无聊，我也是这么觉得的。娱乐圈的人有几个人敢说真心话？可能真的是运气的问题吧。第一个还真的转到了顾之周，我非常给力的鼓起了掌。顾总运气还不错呀，开门红。顾之周，这个运气给你，你要不要？站着说话不腰疼。我确实是觉得自己站着说话不腰疼，就算是抽到了我也不怕，反正我没脸没皮，人不要脸天下无敌呀。而且很炸裂的事情，节目组也不会允许他们做的，毕竟直播还要继续，底线肯定是有的。观众们已经疯了，我想问一问，顾总在机场脸色这么差是因为什么？该不会是真的因为讨厌林妙妙吧？问这个的是林妙妙的粉丝，机场的事情还有很多人记在心里呢，很多人都在嘲林妙妙，粉丝们很快就把这个问题给刷了上去，所以自然也是抽到了这个问题。林妙妙也有点紧张，她一直都是受人追捧的，该不会顾之周真的很讨厌她吧？我都快要乐疯了，他不是讨厌林妙妙，他是要撒尿，但这是能说的吗？哈哈哈哈哈哈哈！顾之周也确实是如实回答了，我没有很讨厌谁，我脸色不好是因为自己的私人原因。什么私人原因？能够告诉我们吗？工作人员也很想知道，观众们都很想知道是什么私人原因，顾总能不能告知我们？顾之周保持冷漠，这是第二个问题了，我拒绝回答。听到这话，众人一脸失落，怎么就不能多问一个问题呢？希望等会儿再转到顾之周，只是这一次观众们的希望要落空了，这一次转到了我本来还在看好戏的，结果没想到这戏落到了自己身上。我想问简宁，顾之周的私人问题到底是什么？我也想问，但是他应该不会知道的吧？毕竟两个人看起来又不怎么熟。我不管，反正要给我一个答复，不然我今天晚上睡不着了。我看到这些问题，心里有点想骂人，该不该说呢？要不直接说不知道吧？顾之周也看向我，这女人越看越奇怪，她之前吹口哨就很奇怪了，我怀疑她知道我想上厕所，吹口哨也是故意的。哎呦呦，居然还真的被猜中了。既然你猜中的话，那我就说了吧，这个问题都不用抽，反正大家都在问，我直接就回答了。我不太清楚顾总的私人问题是什么，但是以我的猜想来看，他应该是很想上厕所。听到这话，众人恍然大悟，有道理啊，难怪顾之周最后走路的姿势是内八字，而且听到我吹口哨，脸色就变了。在最后林妙妙来的时候，脸色更不好看了。憋这么久的尿，等人等这么久，谁的脸色能好看？我这话说的确实挺让人有信服力的。顾之周意味深长的看了我一眼，我被他看的汗毛都收起来了。这人干嘛用这种眼神看着我？这眼神怪吓人的。林妙妙一直都在偷偷的关注顾之周，发现顾之周的眼神不对之后，他故意说道：“简宁，你用你自己的臆想来猜测，这有点不太好吧？”顾之周可能就是身体有点不太舒服，可能是你想的有点太多了。他这可是在维护顾之周的形象，顾之周应该会对他有点好感了吧？瞧瞧这善解人意的话，瞧瞧这温柔的表情，真不愧是出了名的清纯小白花。我也说了，这只是我的猜测而已。我是看到顾之周后面走路的姿势有点不太对劲，而且上了飞机之后马上去了卫生间，所以才想到的。倒是你耽误了这么长的时间，要是顾总真的着急上厕所，你不觉得过分的是你吗？要是顾总膀胱爆炸了，谁负责？你能负责吗？坐在后面看戏三人组，噗，膀胱爆炸，这话是能在这里说出来的吗？三人偷偷的看了顾之周一眼，妈呀，大佬的脸直接黑了，肯定得罪大佬了。沈秋捂着自己的小心脏，胆战心惊的小声问梁琦：“杨老师，简宁一直都是这么勇的吗？谁在娱乐圈说一句话不得再三斟酌，更何况是面对这样的大佬，我实在是太厉害了吧？难道说演员圈跟歌手圈不同吗？”梁琦擦了擦额角的冷汗，干巴巴的笑了笑。那个，我和简宁接触不太多，但是听说他为人挺直爽，有不少人喜欢他，也得罪了不少人。观众们现在也很震惊，见过勇的，但是没见过这么勇的。我的天哪，简宁真的没有什么后台吗？他一开口讲话就完全是和别人不一样，他是真不怕被封杀吗？有后台的毛线，公司都是小公司，听说是大学的姐妹开的，要是有后台，怎么可能这么多次被抢资源？不过这位姐的脾气倒是从出道以来就没有变，我觉得她说的挺对的呀，反正都只是猜测而已。我觉得某些上纲上线的人才讨厌，某些上纲上线的人，林妙妙也是没想到这战火又引到了自己身上，他就说为什么顾之周一上飞机人就不见了？该不会真的是憋着想上厕所？那他就直接从开始就得罪了顾之周啊！游戏继续玩，这一次转到了其他三个人。梁琦被观众问到的是家庭，一说起家庭，他就满眼柔和。他很早就结婚了，妻子是大学时候的同学，两人都是演员。我看着梁琦这满眼甜蜜的样子，咱说不羡慕那是假的。哎，真的是羡慕呀！我什么时候能够遇到爱情？我的要求也不高啊，肤白貌美大长腿，金山银山随我花，这要求高吗？林妙妙冷不丁的开口，你这要求确实是挺高的，爱情应该不能用这些条件来衡量吧？人不能这么肤浅。我肤浅吗？这要求高吗？我很真诚的问夏叔，夏叔被我问的都无语了。这要求不高吗？肤白貌美大长腿，这勉强还能够找到，但又要金山银山随你花，那这就比较难找了。两个拆开倒还好，这两个合起来，他都不说是万里挑一了，简直是百万里挑一，千万里挑一。梁琦和沈秋也是朝我竖起了一个大拇指，有梦想是好的，万一哪天实现了呢？不过现场倒是有一个，众人的目光慢慢转移到了顾之周身上。顾之周都看我干嘛？顾之周现在心里也犯嘀咕呢，这人说这样的话是什么意思？该不会和其他女的一样也对他有心思吧？越想顾之周越觉得我的标准就是在说他，而且我还这么关注他，连他上飞机之后去上厕所都知道。我意味深长的看了顾之周一眼，想不到这男主还挺自信的呀。我就说吧，简宁一定是对顾之周有心思，这条件分明就是顾之周本人，很正常啊。我也对这帅哥有心思，谁不喜欢有钱的帅哥呀？我倒觉得简宁挺诚实的。林妙妙这话说的我好讨厌啊！我找另一半的要求也很高，我妈也说我挑，用的也是他这种话术，太讨厌了。林妙妙这站在道德的制高点说这样的话，确实是给自己拉了一波黑。他是疯了吧？就不知道在这个时候闭嘴吗？他经纪人都快要气死了。如果林妙妙没有说话，那网上的网友们自然会抨击我。这个时候需要他多什么话？他该不会真喜欢我吧？故意帮我吸引火力。不过大家的关注点一下子又被吸引到了一个地方。那简宁既然知道顾之周那个时候要上厕所了，为什么还吹口哨呢？他该不会是故意的吧？我敢作证，他绝对是故意的。他在吹口哨之前还特别明显的看了顾之周一眼。噗哈哈哈！我越来越喜欢简宁了，是怎么回事？我感觉他真的好有趣，好好玩呀！我不知道，弹幕又在围绕着我展开。此时车子终于到达目的地大草原，工作人员拿着几张纸走了过来。各位老师，住宿已经安排好了，那
那边的2个大帐篷就是男女分开住。今天大家舟车劳顿，所以就是安排大家休息，等大家把东西放完了之后，可以自己去周边逛一逛，这里的风景还是不错的。大家确实是已经累了，我摸了摸自己的脖子，感觉自己的脖子都要断掉了。帐篷里面的空间确实很大，不过是一张大通铺，怎么住的这个问题需要解决。简宁，我记得你之前说自己对住宿条件要求挺高的是吧？也不知道你在这里能不能住得习惯。林妙妙一边收拾行李，一边不经意地说出这句话，看样子她好像是挺关心我的。我的装备带的挺齐全的，要是你有什么需要的话可以找我，大家都是朋友。林妙妙话说的挺温柔的，就是听着让人觉得有点不太舒服。什么叫做对住宿条件要求的挺高的？就是大小姐脾气呗，讲得这么好听干什么？妙妙真善良，这样的人还管她做什么？我听到这些话都听腻了。得啦，知道你说这些话是想干什么？我记得我好像没跟你说过这些话吧？以我们俩之间的关系，我也不可能对你说出这些比较亲密的话。想体现你的善良，不要在我这里体现，这里的人多得很，重新换个对象吧。夏叔表情都快要维持不住了，这么猛的吗？这是现场撕逼吗？看起来有点刺激哦。此刻帐篷门口过来想问要不要帮忙的3个男嘉宾也沉默了，他们现在这还需不需要进去呢？这进去有点不太好吧？梁琦现在都想为我竖起一个大拇指了，牛逼太牛逼了，这姑娘是真的不怕被网友骂呀。沈秋那是又惊叹又崇拜，这话说的也太帅了吧。以前有人也对我说过一些阴阳怪气的话，我当时怎么没有想到用这些话反击呢？顾之舟这个小老弟，你的关注点好像有点不太一样吧？不过我确实和大家想象的不一样，这个简宁真不怕得罪人吗？他签约的公司好像也不是什么大公司吧，背后也没有什么厉害的人，这人就是凭着一腔勇气在娱乐圈乱闯吧。沈秋说的话很小声，里面的人没有听到，但是顾之舟这心理活动声音可不小，我一下子就发现了，这帐篷里面的气氛现在真的是尴尬的很。林妙妙一脸委屈，感觉好像她被误解了，又默默地吃下了这个亏一样。夏叔这是一边收拾东西，一边侧着耳朵认真听着，眼睛还时不时地往我们那边瞟一眼，那个表情就是落在瓜田里的茶。此刻的观众表情和夏叔是一样的，哈哈哈，又学会了一句对人的话，简宁真的是太厉害了。之前我没觉得林妙妙的话有什么不对，现在这么一听，好像还真的有点茶言茶语的感觉。而且就算是别人真的说过这样的话，你这时候在镜头面前说出来，这不是平白无故给别人招黑吗？我身边也有这样的朋友，从他的嘴里，我做过了很多我从来都没有做过的事，去拆穿他，他也是这样一脸委屈，真的是恶心死了。你们这是阴谋论了吧？我觉得这就是一句很简单的关心的话呀。不识好歹的简宁，别人关心他还关心错了，大家关心错了吧？这个时候的亮点好像是夏叔吧，他简直就是现场吃瓜，这下弹幕直接大爆发了。导演组的人现在真的是爱死我了，这位主时不时的爆出一句金句，真的很吸引收视率呀。我东西收拾好了，就先出去了。我东西带的不怎么多，都是一些必需品，所以一会就收拾好了。听到说我要出来，门口的3人一阵慌张，这可把观众们笑死了。让你们偷听，一个是娱乐圈大佬，2个是娱乐圈的男明星，能不能注意一下自己的形象？顾之舟偷听的表情真的好搞笑啊，他抱着手臂，侧身偏着脑袋，眉头紧皱，不知道的还以为他在听什么公司重大事务呢。快点，千万不能让他知道我们在这儿虽然本意他们不是过来偷听，而是想要过来帮忙的，但确实是没帮上什么忙，还偷听了1耳朵。我一打开帐篷，就看到3个手牵着手狂奔的人影，背影看上去还挺唯美的。他们这是在干嘛？3个大男人手牵着手狂奔，这是什么心理游戏项目吗？可能是因为太紧张了吧？那3个人手牵着手跑得跟私奔似的，特别是在这大草原的背景里面，显得自由又奔放啊！什么是自由？这就是自由。看着他们奔向自由的背影，我的感触颇深呀。我捂着自己的胸口，一脸陶醉，感情特别的投入，哈哈哈！奔向自由的背影，3个男人的故事啊！不知道为什么，我突然有一种很奇怪的感觉。3个人的故事终于也有第3个人的姓名了，他们看上去好唯美啊！顾总，你要是被绑架了，就眨眨眼睛。